随着生活质量的提升，如何给身边行动不便的人提供更加方便的生活，是扶墙一直关注的课题。扶墙牌第7代移动式马桶专为孕妇、老人而设计，在卧室内使用，实心式内桶，内桶设计更有利于防溅，内桶也可以套垃圾袋使用，清洗更方便。房间内用实底内桶，方便孕妇坐月、手术静养。在厕所中使用，蹲厕用镂空内桶，底部镂空，放蹲厕便池，方便使用。创新的垃圾袋槽设计，使用更贴心、更方便。扶墙移动马桶，关爱亲人，陪伴左右。扶墙移动马桶，关爱孕妇、老人健康。